接下来请收看佛心花海。大德，各位爱花的菩萨们，大家好，阿弥陀佛。我们常常呢谈到中华花艺呢，我们说呢小景可入画，大景可传神那我们也在花艺的创作中呢说插花可以成伦伦助教化那有时候我们在这些语言的这个说明上面呢，一段时间会有一些些要长时间的学习之后才能够去慢慢的理解那我们今天借由插一个有一点点理念花的这个花型呢来传达这样子一个成人伦助教化的一个花艺的一个创作那首先各位爱花菩萨先欣赏一下我今天所要使用的这个花器其实呢我自己呢终身以这个推广中华花艺为自己的生命的一个目标但是呢在过去呢在还没有学习中华花艺之前呢我是很长期受过日本慈航花道熏习的一个学习者所以呢还留下很多这种具有中国古典意象的一个花器但是这些花器呢它到了日本之后呢日本人都加以把它做一些改变那加上日本的一种文化美学但是它还是保有我们中国古代的一些花器的一个特色像这个花器呢它有双环然后两边有耳那这样的花器呢在日本的花道里面都是用在非常正式的一个场合那插中华花以后一直没有用到但是呢我今天把它拿出来用也让我们去珍惜爱护自己的传统的文化因为如果我们不好好的保留我们自己的传统文化那这些美好的文化它传到日本之后最终变成属于日本的一个文化那其实它的源头都是在中国的文化里面可是我们会随着这个因缘而忘记了然后流失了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可惜那我今天要用这个花器呢来插作这样的一个梅枝那这个梅呢我们有两个插作的方式一个呢那各位可以看到这个花器本身呢它是下面很瘦那上面比较宽那这样的一个花器呢它在插作的时候要特别的谨慎跟小心好那我可以把这支梅枝呢先定位在这样的一个位置上来可是呢这个剑山本身它是不大的各位阿花菩萨可以看到呢日本把这个插花呢它当作一个礼节还有一个威仪的一个训练所以它的花器会有时候会呈现上面很宽下面很窄那你在插作这个作品的人就要非常的细腻否则的话这个花器只要一倒下去这个花器就破掉了那这个花器就没有了所以要非常的用心去跟他做一个很好的一个细心的互动好那我们刚刚呢把那个梅枝呢本来我们可以借由折枝把梅枝做折枝呢然后把它把它固定下来也就是梅把它折这样子立起来以后再折出去但是我为了希望这一株的梅花呢它的这一些花呢都能够开所以呢我就没有
选用啊，就是把这个梅枝呢，就是把它折枝啊，而是让它是采用自然的方向哈、啊，自然的这个方向呢，然后顺着这个生态哈、啊，让它这样子的飘出去啊。那但是我用了一支立煞给它定枝啊，各位阿弥陀佛菩萨可以看到，我立了一支枝干啊，然后把它用铁丝把它固定起来啊。那这样固定起来之后呢，这个梅枝就用这个枝干的力道把它立起来了哈。好，那在插完这支梅枝之后呢，哈，我在下段呢加上一个松啊。那我们知道呢，在中国的古典的24节气中呢，我们常常说第一个节气是小寒啊。那小寒的时候是梅花盛开啊。那梅呢，它不管在中国或者在日本、在韩国啊，在很多东方的国家呢，它都有很美的一个意境跟感觉啊。因为呢，我们说呢，梅常独领百花而开放啊。好，那用完这个梅枝之后呢，啊，我再用一点点的这个松啊，松啊。那小寒的时候最重要的三个代表花就是岁寒三柚、松竹梅哈。所以我在前段的地方加了一支的这样的一个松哈。好，然后这个松针呢，我把它做一点点少少的修续啊。那我们常常用的都是五针松啊，我们也称它为五叶松。啊，那五针松呢，它是特别的细致精巧啊。然后呢，在古书里面记载说呢，松针呢最好能够针短寸续啊，就是不要太松针不要太长啊，这样看起来比较精致小巧可爱哈、啊。好，那在用完松之后呢，啊，我在下段的地方呢，然后给它加一点点的薄啊。那我们刚刚有介绍过呢，其实中国到了宋明以后呢，因为理学的发达啊、然后很多的生活的美学啊、也会跟着这个理学的这个因缘呢啊、然后做着很多的一个调整啊、那我今天是以有一点点理念花的一个花型啊、来做今天这个花艺的一个创作啊、那我们知道呢，一个理念花呢啊，它针对的呢是一个全体的一个圆满啊，就是整个大环境的一个圆满啊，不是一个个人的追求的一个圆满哈、啊。那因为这个季节是属于梅花盛开的季节啊，所以在春天呢梅临百花而独先绽放，所以我会把梅插的是最高的啊。那松竹梅的插法有很多种，一种是竹插最高啊，比如说如果我们在某些季节的时候是夏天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把竹插最高啊。那如果梅花还没有开放之前呢，我们就可以把松插的最高啊。那现在如果是在小寒的这个节气季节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梅插的最高啊。像我现在呢，梅花以它为主啊，然后松做中段的地方哈。好，那我们在插完松之后呢，啊，我再加一点点，再加一支的竹。好，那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我手上有一支这样子的，我们称为这个叫半叶堂竹，啊，半叶堂竹哈。好，这个竹子，这种叫做堂竹哈。那堂竹它是一节一节的啊，那我今天剪了一小支，啊，然后呢，这个半叶堂竹它又特别的特别，就是它这个叶子呢不是全部是绿色的啊。那堂竹有一种是全部是绿色的，那堂竹种在院子里觉得很有风情啊，因为它一节一节的，而且觉得那个像那个君子谦谦自牧的感觉哈、啊。然后这个半叶堂竹它还有一个优点，就是它的颜色是有白色跟绿色，那有时候在阳光比较好的情况下，就会好像产生金黄色跟绿色的感觉哈。好，那我把这个半叶堂竹呢也让它有一点点就是增加一个竹的一个感觉啊。所以我们说其实插花呢不只在花的一种美啊跟形的一种美感上，更重要的呢还是有一点展现花的一种植物的一种风情的感觉啊。好，那我把这个竹呢加上去。好，
好，那一点点竹叶飘动的一种感觉。那中国自古以来呢，很多的文人雅士啊，他在这个冷冷的这个季节的时候呢，特别喜欢写书法或者画画然后最喜欢的就是把这些很有君子之风的这些花材呢然后把它画在一起所以我们会常常看到松竹梅或者是梅跟竹在一起，各种的这个君子之花结合在一起。好，所以我现在把它放了这个梅枝然后加上这个松然后再加上一个竹好，那我今天呢我试试看是以这个菊花来做我的主花比如说我有一朵这样的一个黄菊那以这个黄菊来做我今天的这个主花好，那我把它剪短一点点我让这个菊花呢那我们知道呢，菊花有两个运用的方式，一个就是你在外面上铁丝那一个就是你可以穿心穿到它的这个心的这个部分，也就是我们可以用这样子把它这样子穿进去这样子。因为菊有很可贵的一个地方，我们也称它为什么空心菊就是菊跟竹子一样是虚心的空心的好，然后能够接受别人给予我们的建议或者给予我们所有的智慧的。好，那我把菊花呢就看到我上了铁丝之后，它就可以整个做90度的一个折枝好，那我把它放一下下。好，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呢，其实要插一个这样的花器呢，一定要经过很特别的一个学习跟训练好，我现在把它这个做好，做一个基盘好，那我用单一的一朵菊花好，我再把这个叶子我今天用了这个叫做水晶火竹叶来做它的这个基盘那我们在插这个里面花的时候呢我们都会留下很美的一个水迹很美的一个水迹，因为呢水迹呢一留下来之后呢我们就会看到花器特别的优美好，比如说我现在用了一片的这个水晶火竹叶那各位阿花菩萨可以欣赏一下下这个作品虽然是很少很少很简单的一些那个枝叶好，那我让这边的空间呢我们再修掉一些些让它感觉上梅枝更有一种空灵的一种意见然后我特别把这边留出比较大的一个空间然后就是这边整个用梅来表现，然后这边留出比较大量的一个空间的感觉好，然后在后段呢我们再加一片的这个水晶火竹叶拿出它的后段的虽然这个竹子很短看起来似有若无，但是它轻盈的竹叶飘动的感觉是很好的好，然后我再加一点点的这个薄好，那我们在插这个这个花材的时候呢我们要把它这样子，像我刚刚这样子把它这样剪开来剪碎好，然后在这个地方呢再把它剪开来好，这样子，那这样子我们在跟剑山做吮合的时候呢才会比较容易插得进去好，那我把它很细心的很小心的让这个薄呢从侧面的地方把它加进去好，那我们再把它转一下下看一下感觉因为我还是希望把竹的这个空间能够让它看得见让它流得出来让它所以
佛，就不要加的太多。然后我在这个地方呢，我在后段的地方，我在准备加一只松啊、哦，做它后段的一个延伸的这个部分。好，那我们在这个整件作品的这个后段的部分呢，哈、哦，我再给它拿一只松呢，做一个深度的一个表现哈、哦。好，我们再加一点点的松，拉在它的这个后段的这个地方。好，那我们刚刚有特别的去强调说到呢，其实这个花呢，它是因为，在小寒的时候哈，所以我们特别以梅为主哈。好，那我们刚刚有提到一个观念，就是水季的观念，也就是呢，这个我们的这个气呢，就是我们的花气呢，跟这个水之间的这个距离啊，我们称为水季啊。那水迹呢，最好能够留出一个高度啊，这样子的话，整个作品呢，它比较会感觉上是，有力的感觉，啊，那在古书里面也记载说，插花的时候要一重怒气，上触下翻哈。好，那我现在把侧面的这个，部分呢，哈，把它做一些修饰啊，让整个枝角呢，感觉上更加的完美啊。比如说我刚刚我的铁丝的部分啊，给它做一些。好，我们用一些这种帛啊，然后来做它侧面的一个修饰啊。好，我们再欣赏一下这个作品哈。啊，然后呢？我们插花的时候，我们说枝角要轻闭啊，轻闭啊，轻闭就是一种干净啊，然后一种呈现一种很宁静、很优雅的一种感觉哈、啊。好，让它的枝角是轻闭的。好，那我们今天呢这件作品就是以这个梅为主啊，然后松啊为辅哈、啊，松跟竹为辅哈、啊。好，那我再把这个枝呢再修掉一点点哈。啊，虽然在这个一年的开始的时候哈，这个梅花呢它就是真的我们说寒梅怒放哈，就是那个非常生气蓬勃的这个花在这样的一个季节里面盛开啊。那我好久没有把这个花器拿出来插座了啊，然后在插座的时候就觉得我们自古以来很多的文人雅士啊，尤其中国到了宋朝以后呢，有所谓的民间诗意，就是焚香点茶挂画品供啊。那这个诗意呢，随着遣宋使跟遣唐使很多的因缘呢，都带到日本啊，然后日本把这些独门的艺术呢，成为他们的花道、茶道、香道啊，那用在生活的一个礼仪跟训练中哈。那我们知道呢，日本很多的人都学习插花啊，然后呢运用花啊来熏习自己的心性啊，熏习自己的内心啊。那日本在更早期的时候呢，甚至所有的武士都要学习花艺啊，就是在他也是在教导你，就是说即使你要在沙场中奔驰，但是你还是要一颗很宁静很稳定的这个心啊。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以这样的一个花器来插座，那插座的过程中你必须要很谨慎的、很小心翼翼的然后很有威仪的那很注意的去把这个作品插出来那也就发觉到其实一切的大自然的植物，一切万事万物都在对我们做无情的一个说法。所以我们刚刚提到中国宋朝呢开始以后就有我们所谓的插花可以成人伦助教化这样的一个因缘那在这个插花在插这件作品中呢，慢慢的去体悟去感受它。
我们接下来的第二件作品呢，我们用一个这样子投掷的一个苦香炉啊，来做这个我们的花器啊。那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呢，它上面用了一个狮子啊，然后两边呢各有一个像两个龙啊这样的一个古香炉啊，这些还有我们会发觉它四周雕刻了好多的龙啊，还有那个很多的仙翁哈，所以它是一个有着非常吉祥的含义的一个香炉啊。那平常我有时候把它摆在家里做一个装饰，但是如果有需要的时候呢，我也会把它拿起来用作插花哈。好，那我把这个盖子给它拿起来啊，然后把它放在一边，然后用这个这样的一个炉器啊来做一个插花的器皿啊，它也是非常特别的啊。所以我觉得这些这些花器呢啊，它都很有它很棒的一个一个感觉哈。好，那各位阿哈菩萨可以看到我手上呢有一只这样的金色的山龟来啊，虽然它这一只的果实不多哈，但是因为它这个花器本身呢，我把它折一下下啊，它这个花器本身呢有一点点镀金哈，那但是也许是因为随着时间的长久，已经有一点这个镀金的感觉，已经有一点点波斑波了哈，但是还是隐约可见的感觉哈。好，然后我们在过年的这个时候呢，如果我们可以找一些就是感觉上像我们刚刚看到这个花器，就会发觉它上面有狮子啊，象征一种很威猛的感觉啊，然后呢又有龙，都有一种吉祥的一个含义啊，然后有仙翁啊，那这个都是在比如说在过年这个时候很适合拿出来运用的一些花器，或者家里有吉祥喜事的时候都可以拿出来用哈。好，然后我把这个枝呢做了一点点的一个折枝啊，因为这个金色的这个山龟来呢哈，它在比如说一般来讲我们在圣诞节之后啊，在台湾呢圣诞节之后一直到元旦啊到农历的新年呢，那很多的花商就会把这个红色的山龟来染成这个金色的感觉啊，那然后一直可以运用到过年哈，就是觉得它像一颗一颗第一个我们说呢果实有这个子孙绵延传承的一个含义啊，那中国人自古以来就非常的喜欢这样的一个象征跟含义。那第二个就是呢，这个果实有点像一颗一颗的晶莹的感觉哈，所以很多人特别喜欢在新年的时候买这种花材来插座哈，所以我用了这个金色的山龟来哈，让它有一点点带有这种很喜气的感觉哈。好，然后我再修一只的这个黄杨啊，那黄杨呢它的花语呢因为我们都知道很多的花材都有所谓的花语啊，它的花语呢象征着长长远远长长久久的一个含义哈。好，那各位阿哈菩萨可以看到像黄杨这个花材，它本身木质也是非常坚硬哈，所以我们在插它的时候呢也是要特别的去，比如说我们把刚刚我们把它剪开啊，剪开之后呢再把它剪十字以后再把它剪开啊，然后剪开之后呢我们再把它插进去啊，那这样子它的跟剑山的一个密合度就会比较好一点啊。好，现在把这个黄杨稍微的修掉一点点啊。好，那现在呢有这个长长远远的象征的这个黄杨，然后又有这个金色的山龟来哈。好，那接下来我要用一朵蛮特别的花啊，这也是这几年台湾新研发出来的一个花材，叫金钻凤梨哈。它从一出来之后呢，可能第一个因为不是很好种植啊，然后第二个就是受到很多人喜欢哈，因为它会长出一颗一颗这样小小的很美的像凤梨一样的哈，所以受到很多很多的那个就是插花老师啊，或者学习插花人的喜欢哈。好，然后我们把这个金钻凤梨呢当作今天的主花啊，因为它看起来就感觉很喜气很吉祥的感觉哈。好，然后我们来加一点点叶子啊。
因为这个金钻凤梨本身呢，它那个红色呢，哈，我们配一点点绿色的叶子，好，修一下这个叶子，哈，因为这个作品呢，它比较细致，所以呢，我们就把它啊做一点点这个叶子，等一点点。啊，因为这个虽然我们有这个黄杨了哈，不过有一些这个草本的叶子呢，啊，用来衬托呢，它的效果是特别特别的好。好，这样有一点点三苏叶啊，来做它的这个衬托的这个部分哈。好，然后再一片。一点点做它的基盘衬托的地方啊，那这些花材哈，它主要的功能无非都是为了要去衬托这个金钻凤梨的一种美哈。好，然后我最后再加一片这个啊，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我们称为佛手鱼啊，佛手鱼的这个叶子哈。好，那芋头呢？在过年的时候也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花材哈，也是一个因为芋头它很会延展哈，也会生长，所以它也是一种很有生命力的一个象征哈。然后这个叶子呢，它又叫佛手鱼啊，所以我们把它加上去，然后再用一朵紫色的这个小花啊。那我们呢，因为金钻凤梨本身它在上段呢呈现出一种力量了哈，所以我把这个这个松虫草呢，你再加一点点在这个中下段的地方，就是收它的这个下段的这个地方跟感觉哈。我们用一支这个双虫草就好了哈，然后侧面呢，我们再加一点点的这个薄，那这个薄最主要，每次在台湾擦这个薄就觉得很幸福哈，因为台湾，水的那个，就是够潮湿，然后水分够哈，所以台湾的那个叶子都是绿油油的啊。好，那我们来欣赏一下我们插座的，利用这个古香炉啊，然后所插座的一个这样子，也在比如说我们在过年的时候哈，然后很有象征吉祥的一种感觉的一个花啊，因为这个凤梨花呢，在过年是很受到我们民间的插花喜欢的啊，然后这样的一个很吉祥的一个香炉呢，也带来一种辟邪的一个功能啊。那愿此香华遍满十方，供养三宝，护法龙天，护熏众生，共入佛智。阿弥陀佛。持中华护生协会，协会所做的就是爱护，任何一个生命需要帮助，我们将伸出援手，护持护生，认养学童，邀大众一起来加入。话拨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